欢迎进来的朋友们啊！今天给大家看一看发动机异响。这个车来了呢，司机大哥说发动机有异响，大家听一下子啊。加油的过程当中呢，异响会增大，怀疑是连杆响。完事把油底壳拆下来以后，大家看看啊，这个是1缸的连杆瓦。正常连杆瓦左右是没有任何间隙的啊，这个已经能晃动了。完事给你们晃一下4缸看，4缸是一点间隙都没有，确定是连杆瓦坏了啊。再一个呢，它就是怠速着火的时候，机油灯会闪，主要是因为连杆瓦泄压了啊。瓦片拿下来以后，大家看一看，2个瓦片叠加一起了，已经磨没了。看到这里的给个双击，给个赞，谢谢大家。